博学好古，今鉴赏，富收藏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古董艺术讲堂。观看本视频前，请您先点击上面的古董艺术，再点击关注，您就可以继续免费观看视频了。小古带大家看一看，天天用的50块，用时多了看一看流水号，这种估值3000。谈及我国第5套人民币中的50元面额纸币，相信广大民众都对其深感熟悉，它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。然而，关于这张纸币，却存在着2个鲜为人知的版本，即1999年和2005年发行的2个版本。如今在市场上，1999年版的50元纸币已经难得一见，这背后的原因究竟是什么呢？原来1999年版的50元纸币在发行后不久，便因其票面设计存在的缺陷而备受争议。经过短短3年的流通，央行决定紧急回收并销毁这一版本的纸币，以维护货币的稳定性和信誉。随后2005年版的50元纸币应运而生，直接取代了1999年版的地位，成为了市场上新的流通主力。然而，正是这张被短暂遗忘的1999年版50元纸币，在近些年收藏市场的繁荣中焕发出了新的生机。由于其存世量稀少，加之设计独特，这张纸币逐渐成为了收藏界的一匹黑马，备受藏家们的追捧。当然，对于普通民众而言，能够遇到恐龙号这样的特殊数字组合的人民币并非易事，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我们无法在日常生活中发现收藏的乐趣。实际上，只要我们留心观察，就有可能发现一些具有收藏潜力的人民币，比如那些冠号特殊、品相完好、存世量稀少的纸币，都有可能成为未来收藏市场的明星品种。不过，在这里需要提醒大家的是，流通中的人民币只能作为个人爱好进行收藏和保存，而不能用于非法交易或谋取暴利。在我国，交易流通中的人民币是违法的行为，这一点我们必须要有清醒的认识。因此，对于手中持有的具有收藏价值的人民币，我们应该妥善保管，并在合法合规的前提下进行交流和展示。此外，对于那些对收藏感兴趣的朋友来说，了解人民币的收藏知识和技巧也是非常重要的，比如学习如何辨别真假币，如何保存纸币以避免损坏，如何评估纸币的收藏价值等等。这些知识不仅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保护和欣赏自己的收藏品，还可以让我们在收藏市场中更加游刃有余地挑选到心仪的藏品。以一张官号出现6个1的1999年版50元纸币为例，这种特殊的数字组合在收藏界被形象地称为恐龙号。恐龙号的出现概率极低，使得这张纸币的收藏价值倍增。根据当前收藏市场的行情，这样一张恐龙号1999年版50元纸币的收藏价格，估值已经达到了3000左右，展现出了其独特的魅力和价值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小古这边近期会有鉴定节小活动，记得关注本公众号古董艺术，点赞、收藏、再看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我们下期再见。